本赛季的决斗场长赛季忍者新配料的风很多玩家已经拿到了，那我们来感受一下这个忍者的实战效果。这个忍者其实跟原来那个风差不多啊，就是核心机制还是在飞行，只不过原来那个风的话是可以通过普攻两个技能都可以飞行，但这个忍者是主要二技能来飞行。然后这个忍者还可以在地面或者是空中释放普攻过程中，或者是一技能后摇阶段点击二技能释放不同的效果。奥义刚开始有一个抓取可以抓霸体，但中间可以随时替身，那我们来感受一下这个忍者的实战效果。